四、后继。铸金辅弼，再生素颜。念主葬身福薄，浮生数十年，于烦恼堆里颠沛流离，心蒙慈光照目，得休歇处。故感恩图报，拼死铸金。于己未之岁，1979年，摒除俗物，广集中外经论，苦心参研，构思酝酿，经历二载。乃于辛酉1981也门谢客，一心注解。该年郡初稿，次年郡二稿，连岁带病突疾，体不能任，血压过高，220120心脏间歇出现死脉。于是于癸亥1983错笔，闭门潜修，每日念佛修法，并持咒数万。甲子1984春，一人警告应注意休息，但鉴于无常迅速，时不我待，故宁可殊成而失命，不愿错注以自保。于是奋笔修成三稿，时经六载方告出成。自浅力拙，必多错误，故先由应，广求校正，以便修改，其能略显精旨，用报佛恩。数年来立即铸金，或冒酷暑，汗湿稿纸，或感佛词，内息笔痕，或遍体毛竖，词句泉涌，或茅塞顿开，拍案惊呼。本为报恩，欲报恩弥感佛恩之难报。发心注解，因注经方知经义之幽玄。于禅境密之一味融通，持名之就近方便，大经之世事无碍。欲身救民，欲知佛法大海，圆融绝代，严思路绝，微妙精深，不可穷尽。乃知大经如海，现所著名者，实未及毛端之一滴。为上堪自信者，使之一滴，却是来自大海。世法圆融，超情离见，如地网珠，重重无尽。无边教海，无量陀罗尼，84000法门，如是无量无边，一切妙法，皆可入一一法中。如千珠光色，悉入一一珠中，于一珠中，全色千珠。故此大经，设无尽藏，六字洪名，设一切法，净土即禅。经云，以众生心一佛念佛，不假方便，自得心开。又若人但念阿弥陀，是即无上深妙禅。有净中即密，一句弥陀即是真言，往生咒第一句即是梵音之圣号。有生智即实相，故持名无意持咒，念佛即是念实相，直接就近，不可思议。若具离体，则事法平等，无有高下。84000法门，法法导归圆顿，门门同是地珠。故本解中占净土，以及占禅占密，占一切法。佛法如结旃檀，片片皆香，如泻水银，粒粒皆圆。若论应机，则千差万别，难易天渊，
大平等中极显差别。于千株中为净法一株，具服凡夫一闻一知一性一入，于一切法中最为一行。又复原摄万法，顿超三圣，心作心事，当下就近。念佛即是修德有功，佛号即是性德方显。其诸圣于片言，越三其于一念。广摄万内，会归一圣，横出三界，圆登四土，故于一切法中守弘净土也。如是殊胜妙门，为佛与佛乃能就近，念主下愚，何敢臆测。尽其诸方之术，久修大德，不吝慈悲，垂赐奉正，以匡不怠，不胜气导之志。黄念祖恭敬顶礼，甲子初秋，